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日我哋會介紹 hs01 吹風機嘅維護技巧，確保你嘅吹風機可以長時間運作，發揮最佳性能。首先，定期清潔吹風機嘅濾網係非常重要。每次使用後，記得用乾淨嘅布輕輕擦拭外殼，防止灰塵積聚。當濾網需要清潔時，請小心拆卸，並用清水沖洗，等佢完全乾透再裝返去。反斜線 N 反斜線 N 第二，檢查電源線同插頭。如果你發現有任何磨損或者損壞，請立即停止使用，因為這樣可能會造成安全隱患。如果需要更換電源線，我哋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你可以隨時聯絡我哋。反斜線 N 反斜線 N 第三，避免將吹風機放喺潮濕嘅地方，因為潮濕環境會影響到電器嘅性能，同時增加故障嘅風險。使用完畢後，將吹風機放喺通風良好嘅地方，確保佢完全冷卻。反斜線 N 反斜線 N， 如果發現吹風機有異常聲音或者故障，建議你尋求專業維修服務。我哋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方便你唔需要親自攜帶設備去維修中心。你只需要聯絡我哋會安排專人上門幫你檢查。反斜線 N 反斜線 N， 最後維修前我哋會提供詳細報價，讓你清楚了解維修費用，無需擔心隱藏收費。定期維護吹風機不單止可以延長設備壽命，仲可以保證你每次造型都完美無瑕。希望以上提示對你有幫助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